这个地方是辽宁绥中二河口渤海湾渔船都上岸，正在维修。五月一号到九月一号是渤海湾禁渔期，这期间渔民们都会上岸修理他们的渔船。在修渔船，这个大渔船修起来也挺费时间的。在修多长时间？这个一个月班的，一个来月。对，一个来月。这个是木头做的大渔船，啊，这也是够了，哪里？修渔期间刚好整修渔船，一般像这样的渔船，一年修一回。船桨，这是船的动力。渔港停满了停止作业的渔船。妇女们在布渔网，这你看，捕的多快呀！海边小渔村。